我在上面看歌来个。不在那里，我也想看歌。姥姥也带你去看看的。妈，我也想去呀、啊。那这里带你去。你干啥啊，西西？小宝，他说，我说你家放羊了。这还有底下一个虫啊。我说你家放羊了。再看咱这小羊头啊，多少钱？再看羊吧，看羊可看够，来呗。不。哎呀，看给咱哥在上面看。脚抱上。慢点儿。哎呦，慢点，聪聪。哎，你这个力大能成啊！你别动啊！别动啊，休息。嗯，这可大些。好，有饮料啊。天哥哥主，可不是，再是你咋整的？你看这，你说。哦，这都是放歌的，知道了呗？放羊啊，在这放。对对对。啊。俩他这，你看那鱼搁在那是不是？三只搁俺海上，查的挺清。这又有，这又有，这又有。对，三只。这个鹅起棚了。哦，那个鹅起棚了。这个鹅起棚了。吃胖了。吃胖了。哦，吃胖了。这个给我吃胖了，这个给我吃瘦了。都放羊了，放羊了，放羊。搂紧脚啊，这个布搂过你，搂紧脚，你搂紧脚。啊哈，几只鸽子？啊，四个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六个。六个，这是三，一二三。不是，一二三。嗯。三个。三个鸽子，三只鸽子。三只鸽子。嗯。叫发羊了，叫谁叫的？好，哎。哎，哪个小羊在这里？这里，这里。十多天没见了啊，看看哪个被狗咬上那个小羊。那个是你小羊的。那个是，它只能跟着它。看它在里边逮着的，它升级了胆劲儿。你小羊的。狗咬的，你去看看呗，看看吧。这在老爷的精神护理下，已经好了好多了。对，你姥姥跟老爷晚上你看管理的，马上就好啊。嗯，马上就好。叫，这是你的小羊倌，太听话了。还吃得行。叫吧，放羊吗？没事呗，羊都在这饿了，饿了羊，羊把这里边糖吃光了，只要红薯吃，鸡巴嘛，没了。叫，叫，那个叫。我今天不见又大了啊！啊，大了。来吧。你认识咱的羊？我跟叔叔拿一只试。站上来。这个灰色的。我今天这个羊长大了。嗯，哪一只羊？哪一只羊？小羊头在那边呢。妈妈，哎，那一只那个白色旁边那个。啊，对。啊，这个好。妈妈。哎。我那个羊它正在逮我耶。因为它受伤了。妈妈，今天看。我白羊也吃可横的。嗯，白羊吃的可横了。这个羊，这我吃个臭呀，这个羊。坑啊！这坑啊！过来，你看这羊，聪聪，嗯，看没，羊光爱吃这个草。嗯，那咱薅那个。嗯。不能放在地下了，薅不了地下的。带水，看它就一个腿儿。带水的。带桩，带水。你看。带水。嗯哼。再放了哪一个腿儿？嗯。放了吧。走吧，能飞。我们家就是个羊狮子。嗯。叫。是太脚。嗯，大声叫。是太脚。
对呀、啊。李元子，还一会儿过来来着。李元子，退退，往后边退。你那人啥看了？过来吃了，去吃了啊，去吃了。我给吃了。是吧？过来，快点去偷窥野食了，快过来。你叫儿叫啥？快过来，快点儿，要不都快要野尸了，快点儿！哈哈，起来，等他一会儿都过来喝水了，走呀走啊走，要把草放了，他一会儿就吃开了，走。